在我心里面的位置从来没变过，只是一切。Hello， 大家好，我是歌者盟的声乐指导柴斌。今天呢，我们要来聊一聊怎么样让你的声音更加的洪亮饱满啊。那么不洪亮饱满的声音是什么样的呢？不洪亮饱满的声音一般就是我们所说的漏气的声音啊。漏气的声音也不是说完全不好，也可以在某一些歌曲当中去用，但是前提是你对它要是一个有控制的状态啊，不能是随意漏的，那这样你的气息会不够用。我们通常所说的漏气的状态就是一个不够洪亮饱满的状态，它会诠释出另外一种情感，比较的细腻，比较的低沉的一种情感啊。那么洪亮的饱满其实就跟它相反了嘛，对吧？不漏气的一个状态往往会让我们的声音更加的洪亮饱满。比如说我同样唱两句歌，沉溺于你眼睛，银河有迹可循，穿过时间的注意，它依然真实体啊，这是一个不漏气的状态。那我们如果漏气呢？着迷于你眼睛，银河有迹可循，穿过时间的注意，它依然真实体。完全两种不一样的风格，对吧？不漏气的状态呢，往往更容易让我们的声音听上去扎实，而且呢，中气很足，就是我们俗话说的这个人说话中气很足啊。我们在唱歌的当中也会有这样中气足的这种感觉啊。这个就是我们的气息支撑做到位的一个状态啊。然后呢，除了我们气息状态之外呢，我们怎么样让我们的声音洪亮饱满呢？就是去控制我们的传声通道了。那么大家可以去在我们的 APP 上看到我们总结出来有4种传声的这个状态的练习啊。比如说像这个传声靠前的练习，传声宽度，传声深度，传声高位置的练习。那么往往我们的这个传声的通道，我们的共鸣腔是可以放大我们的音量的。我们的音量被放大了之后呢，在一个共鸣腔的范围之内被共鸣，然后放大了之后的声音往往会更亮一些啊。比如说我现在去发出一个声音啊，这个声音听上去很单薄，但是如果说我加上了共鸣啊，听上去会有一个嗡嗡嗡的声音在，这个声音其实就是共鸣做到的啊。那么如果我加上一些低位置的共鸣，加上一些高位置的共鸣，它声音又会变得不一样啊。所以呢，怎么样让我们的声音去变得更加洪亮呢？除了你去靠气息去支撑住声音，去把音量放大之外呢，我们的共鸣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部分，也就是我们所说的传声通道的部分。我们的声音在我们的共鸣腔当中去产生了共鸣之后呢，它的声音不光会被改变，而且会被放大啊。就是有一个非常经典的啊，我记得是韩磊唱的歌叫《鸿雁》嘛，鸿雁向南方，对吧？这个时候你听到他那个第一句刚开口的时候，那韩磊唱的比我的共鸣还要足，轰，就有一种哗一下一个嗡嗡嗡的这个声音就出来了。那这个其实就是通过共鸣去做到的，不是真的通过你的声带的用力，鸿雁不是这样的声音，对吧？鸿雁这样的声音听上去更加的洪亮，更加的饱满。那这个其实就是通过共鸣去做到的。当然气息和发声的这个部分也是功不可没的，气息的部分支撑要足啊，发声的部分呢，发声点要扎实。这个时候去加上了一个共鸣，哪怕你都不用去用上高位置的共鸣，你就把口腔和喉腔的共鸣做好的话，你的声音也会变得更加的洪亮，更加的饱满啊。那么这个部分的共鸣的练习呢，在我们的这个传声宽度和传声深度啊这个练习当中都有，大家可以去试着去跟着我们的 APP 上面的练习去做一下试试看啊，看看能不能找到一个传声状态跟自己大白嗓的状态，或者说跟平时说话状态不太一样的这个部分啊，然后呢去尝试把它给带入到歌曲当中，看看什么地方适用，什么地方不适用，然后呢把这首歌给润色一下啊。我们共鸣的作用其实就是为了改变我们声音的听上去的感觉和我们声音本身听上去的这个音色啊。那么我们再去学习到能做到这样的共鸣了之后，我们再去把它带入到歌曲当中去，说不定会有一个意想不到的收获。歌者盟 APP 全新语音答疑功能上线，不管何时何地，再也不用辛苦码字，24小时 on call， 不间断为您解决唱歌中的小问题。